恭喜六叔集满好字，给一岁儿子 Cody 添伴喽。余文乐跟结婚三年的王唐云迎来小情人诞生，他在 IG 写下：谢谢所有亲朋好友的关心，妹妹其实在早一阵子啊就出来了，只是当时间还没度过危险期，所以没有跟大家说。欢迎我的小情人，也感谢我太太辛苦了，勿忘初心，余初心。哎，小编听到关键字了，六叔这是打算把女儿取名为余初心，刚刚好跟儿子 Cody 的本名余初见相呼应，对吧？没错，聪明。王唐云也晒出女儿照片，我们小仙女回家了，迫不及待和我们见面的女儿提早出来，莫忘初心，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我会开始溺爱她了。娱乐动新闻，我觉得她得来不易。报道。